我好朋友来北京了，现在过去谈一下他的伴侣。小狗，我今天是不是有点憔悴了？对，见我这人挺疼。辛苦了，不远万里过来。累啊，太累了。哎，啊，真美，真美。好看吗？不要到了。今年的时候你还不错啊。嗯，张嘴。The next day. 嗯，好喝。烫的呀。说的是啥呀？这三个人看不出长什么样。哎呀，这个我是奥黛丽后的。你是卖地瓜的，我吃了。好吃，好吃。现在在选唱片，像我这么艺术的，搞艺术的，对，玩艺术的是这样的。OK， 你不是 rap 女孩吗 ？rap 我什么，我各个领域都有涉猎，现在涉猎一下爵士，爵士，现在涉猎一下爵士，拜拜。